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风铃情感频道。您的点赞和订阅是我更新下去的动力，谢谢您。第五个，已经是第五个了。我看着和余雅滚在一起的未婚夫，有种果然如此的无力，然后敲了敲门，让房间里的两个人惊了一跳，慌乱分开。我浑身无力，想着眼不见为净，先一步到客厅坐下，等着我的好闺蜜和好未婚夫的解释。余雅长相明艳，此刻却低着头，一身白裙衬得她楚楚可怜，怯怯地看过来，顿时让杨峰心疼地抱紧她，不满地瞪向我。我指向杨峰，冷声道：滚出去。杨峰气得睁大眼，他有钱有势，从来没有把我这个未婚妻放在眼里，此时我竟然让他在喜欢的女人面前滚，想必这瞬间让他暴怒不已，估计恨不得打我两巴掌，让我醒醒脑。但余雅轻轻推了推他，露出一个羞愧又坚韧的笑：你先出去，都是我的不好，我会和念念解释清楚的，我不想伤害你们的感情。他看起来就快要哭出来，最后他像是受不了余雅的眼泪，勉强转身，一边走一边频频回头，仿佛生怕我把他怎么了的一副担忧模样。我生生被这对狗男女气笑了。等杨峰一出门，我看着神情一变，悠然地整理自己的余雅，深吸了口气：余雅，你别忘了你是有男朋友的。我咬牙道：我早就已经和你说好了，游戏结束了，从前那些男的你是就是了，杨峰是我的未婚夫，是我打算过一辈子的人，你怎么能勾引他？余雅敛了笑，神色也冷了下来：你爱他还是爱他的钱？既然你能因为他的钱和他在一起，我自然也能，谁又比谁高贵？他冷笑两声，出乎意料的坦荡：你成绩好，名声好，没了杨峰照样能找下一个，不像我，现在杨峰是我最好的选择了，你懂吗？你为什么就不能理解下我？我气得胸口起伏不断。理解你？怎么理解？把我的未婚夫送到你的床上的理解吗？余雅吸了口烟，显得很是无所谓。念念，你不要怪我，要怪就怪你没脑子。他笑得轻蔑：你既然当初答应了这场是爱游戏，那就只能由我来结束，你没资格喊停，现在来装什么品德高尚的大好人。晚了，我僵住了，心里的后悔铺天盖地。我和余雅是大学时候认识的，两个人的专业不同，却很有缘分地分到了一个宿舍，还睡在面对面。虽然我俩的风格截然不同，一个长相清雅，内敛沉静，另一个长相明艳，张扬火辣，但丝毫不影响我们两个极端的人一见如故，一拍即合，最后迅速发展成为无话不谈的好闺蜜。别人打趣我俩好的就像亲姐妹，我也只是笑笑，从不多做解释。后来我被初恋男友劈了腿，伤心的去了半条命。我心软，被哄骗了好几次，才摆脱了前男友的纠缠。从此一朝被蛇咬，对所有男生的接近都保持了高度的警惕心。余雅善解人意地为我提了个解决方法，亦由她来替我试验那些男人的人品。用她的话说，就是能被我成功勾引的男人都不值得信任，不值得继续交往。余雅有理有据，我没有拒绝的理由。于是是爱游戏开始。余雅似乎天生对每类男人了若指掌，多种性格款式切换自如，加之身材火辣，长相妖艳，我的前四任男友都没有经受得起余雅的试验，他们纷纷成为她的裙下之臣，自此开始和她纠缠不清，成为余雅的提款机。可惜掰的时候总要踩她一脚，甚至没品的写小作文诋毁她。余雅的名声在校内臭不可闻，甚至一度遭校方批评，短短一年就从女神的宝座掉落泥底，让我愧疚万分。我多次想退出这场所谓的是爱之旅，但都被余雅以为你好的名头打发。她享受掠夺来的爱情，迷恋破坏带来的快感，如同吸食毒品的瘾君子。直到三个月前，我紧急喊停了这场游戏。我坐在她的面前，扭捏地向她展示我在旅途中交到的男朋友杨峰。只短短一个月内，我和杨峰迅速发展成为未婚夫妻，我的恐男症没有在杨峰身上发作，我深深地迷恋着这个男人。待嫁新娘的娇羞幸福在我身上体现得淋漓尽致，却也成功地让余雅极度地烧心脑肺。站在余雅的角度看问题，就是杨峰高大俊朗，为人浪漫幽默，再加上家世出众，这样典型的钻石王老五凭什么让我得到？凭什么我的运气一直那么好呢？可能是因为我成绩和容貌都不错，家庭也幸福，身边永远不缺优秀的男人的追捧，这一切的一切都放大了余雅的不甘。他知道我对这段感情是认真的，
她知道自己有男朋友，但那又怎么样呢？她想要的从来就不会失手，不过短短两个星期，杨峰就为她痴痴若狂。不能怪她呀，于雅可能就是这么想的。她为我牺牲了这么多，我不过为她让出未婚夫而已，有什么脸骂她呢？我奈何不了毫无廉耻的于雅，也阻挡不了移情别恋的未婚夫。我直到此刻才明白，这场所谓的是爱，不过是于雅光明正大劈腿我的借口。他给我戴了一顶又一顶绿帽子，而我还对他感激涕零。看着于雅得意的脸，我没忍住狠狠的一个巴掌扇过去，骤然的疼痛让于雅哀叫。还没等我第二个巴掌落下，便被破门而入的杨峰用力一甩，我几个跟呛差点摔倒。从前对我嘘寒问暖关怀备至的杨峰，将他的柔情毫无衔接地转移到另一个女人的身上，对我投来厌恶憎恨的眼神。我对这种人无话可说，拿起包转身就走，走了两步突然回转身，拿起手机一顿狂拍。于雅衣裙凌乱，眼角泛红的依偎在杨峰怀里，眼神迷离地看着他。此时这副遭人疼爱的模样印在手机里，任谁看都能看出两人的奸情。我向他摇了摇手机，嘲讽地看向他，让于雅即将出口的解释梗在心头，连忙急切地拉了拉杨峰的衣摆。杨峰双目一沉，抿紧唇大步走过来，就要抢夺我的手机，可我的一句话又让他顿住脚步。于雅可是有男朋友的，可别你为他掏心掏肺，他还做脚踏两只船的美梦呢。我这是好心帮你一把。说完我挑眉看向于雅，于雅已经捏紧了拳，愤恨地看向我，又在杨峰转身前露出一副难以承受法然若气的委屈模样，顿时让杨峰心疼地搂紧他。于雅犹如风中的小白花，如同受到天大污蔑，我从来没这么想过，可惜我没让他表演完，嗤笑一声毫不留恋转身就走。我和于雅相处了整整4年，1400多个日子，我比于雅想象的还要了解他，跳出了友情的滤镜，我真正看清了对方的卑劣人品，明白了他的男女套路。于雅怎么舍得放弃现任男朋友？她巴不得所有男人为她要死要活，心甘情愿供她奴役，她一定会用不得已解释她的劈腿，让对方心疼的离不开，出钱出力做一个称职的备胎。我的前4任男友都被她搜刮得一干二净，再一脚踹开，最后看清了于雅的套路，反咬一口让她直接声名狼藉。可笑我曾经看不清，还对此愧疚不已，多番感激，说不定于雅就在背后嘲笑我天真愚蠢。如今我怎么会让他再有机会坑害别人？我巴不得撕下他的脸皮，让所有人都看清楚他的虚伪不要脸。于雅的现任男朋友萧琴是于雅精心挑选的备胎，长相清秀，性格唯唯诺诺没主见，对他百依百顺，家里还有点小钱，不上不下却是于雅能找到的最好后路。他在大学混了4年，早已不是当初人人称赞的女神，习惯了被供养的滋润生活，也不想毕业后辛辛苦苦朝九晚五拿一份微薄的薪水，却连一个喜欢的奢侈包包都买不起，这样的生活只要想想她就几乎要窒息。萧琴各方面都达不到她的标准，但没主见这一点就打动了于雅，让她忍受她所有的不堪，这意味着她可以随意拿捏奴役她，然后再继续高贵的奢靡的生活。我怎么会让她好过呢？我一定要想方设法向萧琴揭露他的本性，让萧琴甩他一次。若是平时他肯定不介意再使些手段好好勾着这个备胎，但杨峰已经被我的一番话勾得疑神疑鬼，他若是再跟萧琴纠缠，一定会被我拿住画柄，要是因此惹了杨峰的厌恶，那才叫得不偿失。所以在萧琴拿出个连钻石都没有的戒指妄图向他求婚时，他笑得花枝乱颤，脸上的轻蔑简直不加掩饰。她在他面前一向是温柔知心的大姐姐人设，包容又贴心，是萧琴最向往的女性类型，此刻却抬起左手点了点无名指上的5克拉大钻石，笑得张狂得意。 Only One 的专属定戒，每一枚都独一无二，定价几百万，你比得上吗？穷鬼！萧琴抿紧唇，被他吼得一哆嗦，若声若气解释道，这是我用自己挣的钱给你买的。不一样的。他眼眶升腾起一层雾气，双手惶惶地揪在一起，连大声质问都不敢。小雅，我们不是男女朋友吗？你怎么收别人的？于雅摸着 Only 的戒指爱不释手，杨峰昨晚向她求了婚，她即将当上富家太太，对以前的情人自然没有好脸色，那是你自作多情。
我什么时候说过做你女朋友？萧琴一愣，有些急切地想反驳，可搜遍了回忆，他却突然发现于雅确实从头到尾都没有承认过。他只是不断地以女朋友的角色暗示他，使唤他，不否认也不承认他自认为的情侣关系。萧琴脸色灰白，再蠢也明白，于雅这是在算计他，嫌贫爱富、卑鄙无耻才是他的标签，或许像他这样的傻子还不止一个。于雅看他大受打击的模样，戏谑道，你对我好都是你自己愿意的，我又没要求你，关我什么事呢？他起身捂住鼻子笑得夸张，今后记得离我三米远，我可不想被你的穷酸味磕沉到，好吗？他说完转身就走，徒留萧琴痴痴呆呆般坐在原地发怔。我从屏风后面走出来，表情冷漠，眼里却透出一股果然如此的嘲讽，看明白了吗？这个女人还没把饵丢下去，就已经迫不及待蹦跳着咬钩了，又愚蠢又恶毒。我看向眼眶红红伤心低头的萧琴，露出一丝微妙的笑，我们的打赌我赢了，你输给我一个要求。萧琴捻着那枚被极致嫌弃的戒指，抽了抽鼻子点头，声音是不谙世事的甜，我会说到做到的，你想要什么？我突然把戒指抢过去，让他惊讶地抬头，我将戒指戴上左手无名指，然后把手背翻过来紧盯住他，挑眉一笑，很简单，你不如做我的未婚夫。如果我没有和萧琴在一起，于雅还没有那么迫切想要绑住杨峰，可他在第二天收到了我给他发的炫耀短信，简直如鲠在喉，难以下咽。对他来说，有些东西他可以像垃圾一样想扔就扔，但一旦被人捡回去，还是被死对头捡回去，就仿佛被极度啃噬。他开始百般暗示杨峰，杨峰对他日渐痴迷，两人很快领了证，于雅甚至来不及想其他，他只知道他赢了，从今往后他将高高在上，受人吹捧。他站在大别墅的客厅里，如同喝醉酒般悠然跳舞，熏熏然地做起了贵妇的美梦。可惜美梦很快就醒了，我挽着萧琴走进来，看着于雅先是不明所以夹着愤怒的表情，抬起下颚微微一笑，很惊讶吗？我走过去推开他，自顾自地坐上了真皮沙发，我还拍了拍旁边，招呼萧琴过来坐，休闲自在地宛如自己家。于雅被推得一个跟呛，见我一系列行云流水的举动，气急反笑，他这时才端出女主人的架子，假惺惺捏了下走过来的杨峰，嗔怒道，怎么什么人都放进我们家，万一东西被人弄坏个一件两件，他们倾家荡产也赔不起啊。他捂唇一笑，一番唱念作答可谓俱佳，可惜在场三人皆不捧场，让他的笑僵在原地。我嗤一笑，眼里透露出嘲弄和轻慢，是啊，弄坏了也赔不起，所以依依你们可以滚了。于雅神色微微一变，怒视我，胡说八道什么呀你，现在这是我家，我们不欢迎你们，快滚。我笑了笑纠正他道，你不知道吗？这是萧琴的房子，只是借给杨峰住一段时间，现在我和萧琴订了婚，自然也算是我的。我从包里拿出一串钥匙晃晃，这栋房子我不喜欢，更何况被你住过。萧琴的妈妈体谅我，还说要再送我套别的呢。于雅心乱如麻，她看向杨峰，她屁话都不敢说，她捏紧拳，心里不妙的预感铺天盖地，却还勉强稳住。萧琴家不过有点小钱，买得起别墅吗？你谁谁呢？我怜悯地看着她，你还不明白吗？这是你最爱玩的是爱游戏啊，只不过试验的人换成了你，我要是你的人品，萧琴要是你的真心，可惜你都没通过呀。于雅惊恐地瞪大眼，如同见了鬼，挣扎被镇压，直到被扔出别墅，他才惶惶落泪。我站在大门前背着光良久，才沉声道，其实我得谢谢你送我一场泼天富贵，我就不客气的笑纳了。还有依我居高临下看下来，你都没等游戏结束就迫不及待地和杨峰结了婚，你知道他是什么人吗？我斜睨一眼紧紧拉住于雅的杨峰，笑得猖狂，捡了个 A 货当宝贝，恭喜你。于雅想拿萧琴当退路，想法是好的，就是想得太美。萧琴性格确实软弱没主见，但萧家妈妈不是个省油的灯，她性情泼辣强势，为人精明世故，怎么会允许于雅这样虚荣无耻的女人傍上她儿子？萧琴上大学前她就三令五申不许她透露丁点有关家事的消息，于雅不知道，她迫不得已将就的后路反而是一条金大腿。可惜在萧妈妈知道前，萧琴已经先陷进去了，直到找到了我，两个女人隔空完成了一次完美的合作。杨峰根本不是什么富二代，只不过是个无业混混，
但肖母看中了他的好演技，将他包装得以假乱真，而我早已看清于雅的真面目。我利用他的嫉妒，将杨峰带进他的视线，于是游戏开始。于雅果然迫不及待就跳下坑，主动撕破了脸，把萧琴踹得明明白白，让萧琴的心死得不能再死。我撕了于雅的脸皮，得到了一笔丰厚的报酬，皆大欢喜，除了我的好姐妹于雅。不过谁在乎呢？我决定再见于雅一次。凌晨两点，我在睡梦中接到了于雅的电话，电话里传来她粗哑的声音，带着浓重的怨恨和威胁，尖锐刺耳，成念，你个贱人，我没兴趣大半夜不睡觉听人骂自己，直接道，别说我没给你机会，一分钟到时间我就挂断，你可以尽情骂。于雅的咒骂戛然而止，她大口大口粗喘气，忍下了歇斯底里的冲动，又露出神经质般的闷笑，我告诉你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你的秘密。她的兴奋从电话那头传到我耳中，你要不想萧琴知道你的恶毒，就出来见我，明晚8点学校门口那家咖啡厅。却她再次恶狠狠警告，你敢不来，我一定曝光你，看萧琴还会不会要你这种贱人。我看着挂断的手机，在黑暗里定定的，突然勾起一抹意味深长的笑，来了，真是久等了呀。我化了精致的妆，穿上准备已久的战袍，临出门前又在外面套了件风衣。于雅已经坐在玻璃门边等着我，面容憔悴，眼角甚至还有不明显的细纹，我的好气色与她的憔悴形成强烈对比，让她心里嫉妒之火熊熊燃烧。今日的咖啡厅比往常安静，只有我们一桌客人，我点了杯黑咖啡，坐下第一句就往于雅心口插一刀，你老了好多。于雅手一紧，忍住把水泼到我脸上的冲动，她眼里透出愤恨，咬牙道，拜你所赐。我浅酌一口咖啡，悠然道，不客气。于雅噎住看着我，突然道，成念，你的心果然好黑。终于进入正题，我抬起下颚，傲慢地点了点，示意她继续说，什么是爱游戏？四任男友都是假的。于雅咬牙切齿，杨峰根本就是个烂赌鬼，欠了一大笔债，结婚后他也很难脱身。于雅被这个无赖赖上，把这些年的家底都赔个清光，走投无路之下想吃回头草，却从我那些前男友嘴里听到了惊人的真相。于雅从来没有想过她的好闺蜜心机这么深，你收了他们每个人50000，答应帮他们把我追到手，从头到尾轻轻松松从我身上赚了20万，吃我的人血馒头，你够狠。他说完嘴都在抖，知道自己才是最大的傻瓜，被甩得团团转，怎么能不恨。我放下杯子，右手撑住下颚，笑眯眯地说，你真的好蠢啊，现在才发现。我猜他没想到我这个凶手如此平静，宛如一拳打空，有种荒诞的失重感，脸色都变了，他张了张嘴反而说不出话来。我还嫌不够刺激，笑颜之下继续喷吐毒汁，我太知道你的嫉妒心了，只要我在你面前表现出一点幸福，你就迫不及待的要抢夺，要破坏。所以我和那些男人说，只要和我表演一番，你就会主动投到他们怀里，而你至今从来没让我失望。我毁掉你的名声，捏碎了你的意志，可这还不够啊。于是我特意为你准备了杨峰，他没品又烂赌，和你简直天生一对，你把萧琴毫无余地的甩了，真算是做了一件好事。我怎么能成全于雅滋润的后半辈子，让她走到触及不到的高度？你说我这从头到尾的怎么就那么坏呢？于雅听着一句句锥心之言，气得仿佛要绝过去，可我看她捏紧了手机，那手机正在通话中，电话的那天正是我的现任未婚夫依依萧琴。我猜你她心里恨不得激动的大笑吧，以为抓住了我的把柄，没事，笑吧，接下来才是重头戏。我表现得无知无觉，笑得更欢乐，好半晌突然开口问他，很高兴吗？于雅一怔，没反应过来似的反问，神什么？我从包里拿出一张照片推到他面前，抬起眼，还有更高兴的，看。于雅低头看清照片的那瞬间瞳孔骤缩，抬头看向我，惊得像被冤魂索命，呵呵喘气，冷汗直下。我已经脱掉了风衣，露出了里面的洛丽塔水手服，跟照片上的女孩一模一样。于雅意识还没回笼，手已经先把电话掐断了。我原来不叫成念，我姓胡，还有个双胞胎妹妹叫胡果，与我的开朗热情相反，胡果的性格内敛安静，我们两姐妹性格不一样，长相也不相似，但感情却很好。中考后我上了离家近的镇一中，
胡果考上了封闭管理的市一中。高一下学期的一天，胡果从十层高的教学楼一跃而下，如同凋零的落叶，枯萎在那年的秋天。我随父母去学校索要说法，那时候才知道，乖巧懂事的妹妹自从入学后就遭受了无穷无尽的校园霸凌。因为脖子的那块大大的烫疤，她成了人人嘲笑的怪物，最终在抑郁中结束自己的生命。校园霸凌这看似轻飘飘的四个字，落下来却割断了一个人想活的心。我心里如同被捅了一刀，血源源不断的流，伤口化脓，日日疼痛。学校给不出什么交代，因为霸凌的那一方还不满16岁，追责到最后也不过是教育一顿，什么也改变不了。父母不肯接受这个事实，相互指责埋怨对方对女儿不上心，家里争吵不断，却活像没了人气的坟墓。我改了母姓，又固执地把名字改为单个念字，我变得越来越安静内向，像是要把妹妹的那一份也活下去。一切都好像回到正轨，生活又渐渐恢复平静。我后来跟着离婚的母亲离开了这片伤心地。谁都不知道，离开前我一个人去了趟市一中，将一个人的名字死死刻在刘农的心口。于雅。于雅坐在我对面，头脑一片空茫，冷汗直流，瑟瑟发抖。我一字一句说得很慢，却好像静静燃起了一把火，熊熊大火扑面而来，要将它烧成灰烬。做了亏心事，假惺惺地说句对不起，掉两滴眼泪，是不是就可以重新做人？当所有事情都没发生过呢？我的声音寒冷透骨，我对付你的手段不觉得很熟悉吗？当初你怎么对我妹妹的呢？我帮你想想好不好？于雅牙齿咯咯直颤，忽然受惊般左顾右盼，见咖啡厅空无一人才捏紧手坐定。她看回我，早没了对峙时的底气，如同空中踩着钢丝，强撑着道，我不知道你讲什么。她讲完就慌乱起身，想立马离开，离间的目的已经达到。她不敢再看我的脸，但右手却被我狠狠一扯，让她狼狈地摔回了座位。他顿时尖锐大喊，你干什么？我几乎要捏碎他的腕骨，强忍着压下我的恨意，我允许你走了吗？嘲弄地笑他，说出了那句禁忌一个情妇的种，果然是一脉相承的恶毒卑贱。于雅被踩到死穴，开始疯狂挣扎，那是他最深的自卑，从来都没跟人说过，但我一语道破他的秘密，让所有的不堪猝不及防间暴露在阳光下。他是情妇的女儿，母亲是个见不得人的小三，流连在个大富豪的床上，而他连自己父亲是谁都不知道。于雅第一次见到胡果，就是我父母送他上学的情景。他天真单纯，性格乖巧，是被满满爱意浇灌出来的娇憨。尽管他脖子上有一块难看的伤疤，声音粗哑如沙粒磨过，于雅在那一刻还是掩饰不住的羡慕和嫉妒。这场无缘无故的恶很快被放大，于雅很擅长拉帮结派，不动声色就孤立他，排挤他，他不用自己亲自动手，就有一大批爱慕者为他鞍前马后。撕课本作业、嘲讽、恐吓信，将他故意反锁在教室越来越多，仿佛无穷无尽。我想到这里，心中一颤，一把拉住于雅的头发，让他看清我眼里的恨意。你们叫他丑八怪、怪物，那你知不知道，他脖子上的烫伤是为了救我落下的，连皮带肉，当时嗓子都快烫坏了，还安慰我说不疼啊，留在了16岁。我大颗大颗的流泪，我的妹妹啊，那么乖巧，却永远挺我还没攒够钱带她去做植皮手术，还没来得及和她打扮得漂漂亮亮的逛街，就像风一样吹过，留给世人的都是污浊不堪的形象。所有人都跟我说她不自重自爱，她受了欺辱，连委屈都不敢说，可她在日记里喊了一夜又一夜的救命。我看不到，谁都看不到，我用尽全力打出一巴掌，于雅捂着红肿的脸，涕泗横流，只会一遍遍摇头。胡果就算向老师投诉也没用，所有人当面道歉的要多诚恳就多诚恳，回头就会变本加厉，如同恶性循环。几次下来，胡果就放弃了向校方求助。批评无关痛痒，可伤痕却越来越多。胡果的默不吭声滋润了于雅的恶。胡果与他喜欢的男生聊学习被他撞见，那一幕犹如长满了针，刺得于雅满心不悦。或许连于雅自己都知道，她对那个男生没有多少喜欢，只是又为自己找到了一个完美的理由。看，都是他勾引他，他活该呀。于雅以男生的名义把胡果约到了操场，胡果是个心地善良的女孩子，不忍拒绝，走过去才发现那是等着她的陷阱。
于雅叫人把她的衣服扒了，给她拍了一叠又一叠的裸照。胡果从前生活在父母营造的象牙塔，从来没想到世上可以有人恶毒的明目张胆，他从那一天起正式踏进了地狱。于雅拿着他的裸照威胁他，将他当成明码标价的商品，亲吻抚摸都成为出卖的对象，钱哗啦啦地填充于雅的零花，让他一再尝到甜头不可收拾。我昂起头，结束了不愉快的记忆，让眼泪回涌，让恨意倾泻。这个手段熟悉吗？你自己都没印象了吧？你以为抢过去的男朋友们都是当初为你冲锋陷阵的好走狗呢？你当初看不上他们，后来却心甘情愿卑微如狗，滋味如何？于雅急急喘气，一阵阵干呕，狼狈不堪。我捏住他的下巴，在他耳边如魔鬼呢喃，杨峰那么爱玩，你就没怀疑过他身上有什么毛病吗？那是我专程为你找的一艾滋病人啊。于雅双眼瞪得要脱出眼眶，终于发出崩溃般的尖叫，他的心理防线被此击垮，突然把我推开，又哭又叫，犹如疯子，关我什么事？关我什么事？是他没用，我又没要他做什么，不就是被摸被亲几下？他大概想到自己和杨峰睡过那么多次，恨不得把胃呕出来，一点小事就要死。他要死为什么不死远点？为什么要死在我面前？他哭得崩溃，再次陷入曾经的噩梦。胡果穿着那身洛丽塔水手服从高高的楼层跳下来时，他就站在旁边，被血溅了一身，黏糊糊的脑髓流了满地。他当晚就发起烧，足足休学了半年才重新上学。可谁都定不了于雅的罪，他还不满16岁，一句少不懂事就打发了所有人。再回来的时候好像已经改了性子，成为老师口中夸赞的努力学习成绩优异的好学生。可谁还记得那个安安静静微笑的女孩呢？谁都好像忘了。所以我不能忘。我高考前回了一趟市一中，填了和于雅一样的学校，4年不局，就为了要让她血债血偿。我静静看着她死不悔改的喊叫，眼寒如刀。我不应该对这人有丁点期待。于雅心黑如墨，根本就不觉得自己做错，就算摊开了真相，戳破了她的卑劣，却还是等不到那句本该在6年前就说出口的道歉。我闭了闭眼，把心里最后一丝软弱也抛掉，突然笑了笑，打断他的疯狂。我骗你的，杨峰没病，萧琴也不是我的未婚夫，只是专程演给你看的。于雅的痛哭戛然而止，脸上刚露出劫后余生神情又僵住，显得格外狰狞。他后背被冷汗打湿，心里涌现一股强烈的不安。我扯住他的手臂，捏紧他的脸，把他往旁边的花盆边对。于雅眼尖看到花盆里红光一闪，突然想明白了什么，挣扎着要把脸捂上。可惜我用的力气很大，几乎要把他的脸捏青，他挣脱不了禁锢。我在咖啡厅里上上下下放了5个微型摄像头，这场对话被全方位直播到了网上。我笑得开怀，从你身上赚的所有钱我都投到了网上，就为了今天的热搜。来，让大家仔仔细细清清楚楚地记住你这张脸。于雅的眼泪流出来，用力摇头，我的声音好像从天边传来，让她一阵恍惚。从今往后，你的生活将永远伴随唾骂厌恶，你的婚姻会和杨峰那种烂赌鬼纠缠不休，你活着的每一刻都只会是折磨。我松开她，于雅无力瘫软在地，她对我生出恐惧，只想永永远远逃得远远的，逃到谁也看不到她的地方。他爬着摸起他的包，撑着桌子急忙往外走，刚推开咖啡厅的门，杨峰就从旁边窜出来，把他抱住拖走。我听着尖锐的叫喊渐渐远去，突然重重地舒出一口气。我很累，心理战比实战更耗费心神。从用萧琴挑起于雅的不甘，到那通让他放松警惕的电话，再到水手服和图片的精神刺激，最后到攻破心房的那句杨峰的病，所有谈话的节奏都被我掌控。于雅最后绷紧的已经忘了警惕，最后在镜头下完全承认了他的犯罪，想想就觉得痛快。我笑了，这是我6年来笑得最开怀的一次，好像心头的脓包被挑破，治愈了7年的沉伤。我笑着笑着，看着眼泪落入冷却的黑咖啡，便端起来一饮而尽，又苦又甜。好了，这篇文章到这里就结束了，不要忘了右下角点击订阅，谢谢大家。